一架空客320正在法国上空巡航飞行，突然机头开始急速上扬，下一秒就陷入到急速俯冲当中。尽管机长使出浑身解数，也未能创造奇迹拯救这架失控的飞机。最终， Oh God! Damn it! Open up. Don't think. Rain. 那么此次事故究竟是如何发生的？调查员又会发现怎样的惊天内幕呢？想要弄清楚事情真相，那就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事发那一天，带领大家重新梳理一下这起空难的细节。2008年11月27日，一架德国 X2 航空888号班机正在佩皮尼昂机场等待起飞，机长是时年51岁的诺伯特·卡佩尔。他在航空公司已经任职21年，累计飞行时长超13000小时，经验可谓是相当丰富。副驾驶是空军战斗机飞行员出身的西奥多·克策，48岁的他目前拥有11000小时的飞行经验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位新西兰航空的机长布莱恩·霍雷尔。那么，为什么德国航空客机的驾驶舱中会有来自新西兰航空的机长呢？原来这架空客320是2年前德航从新西兰航空租借来的。现在租约即将到期，双方将派出代表对飞机自动化系统进行一次全方位的检测，涉及35个项目。除了这3名飞行员之外，客舱内还有新西兰航空的1位公司高管和3位工程师。测试航程预计耗时2个半小时，在到达西海岸的波尔多之后掉头返回佩皮尼昂机场。当地时间14点44分，888号班机顺利升空。空客320是一款具有革命性影响的中短程双发载体客机，它集各种黑科技于一身。全新的数字化飞行控制系统直接取代了传统机械控制模式，高度自动化程序可以大大减轻飞行员的工作负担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该系统赋予了机载电脑比飞行员更多的权限。如果他认为飞行员的操作指令过于危险，就会直接拒绝执行。凭借高载客、低油耗、长航程等优势，迅速俘获大批低成本航空公司的青睐。自上世纪80年代末开始至今，空中客车公司已成为全球最大的飞机制造商之一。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在1988年的航展首秀上，刚出场2天还热乎的 A320在表演低空通场时突发意外，载着130名乘客直接撞向跑道尽头的一处树林，最终造成3死多伤的悲剧。该起事故也创下了全球交机后最快坠毁记录。当地时间14点55分，888号班机顺利爬升至5500米的高度，航班指挥的职责也被转交给波尔多空管部门。在确认起落架收放没有问题后，机组接下来需要做一些相对危险的飞行动作，也就是在近万米的巡航高度侧倾飞机来做一个大角度转弯。当侧倾角度超过33度时，系统会自动拉平飞机，但在完成这个动作之前必须获得空管授权才可以。 I'll talk to them. 888 Tango, just be advised, could we do 1 or 2 360s? We're an acceptance flight, so it would be nice if you could give us some airspace to do a few procedures. We cannot allow test flights in general air traffic. We are not doing this kind of flight, sir. 空管之所以会做出这个决定，主要还是因为整个欧洲空域航线十分繁忙，如果航线发生冲突，势必会造成不可挽回的严重后果。由于无法完成测试，3人通过眼神交流后，只能无奈决定打道回府。20分钟后，888号班机重新出现在佩皮尼昂空管的雷达屏幕上，可就在飞机准备下降高度时，意外发生了。It's pitching up all the time. It's pitching up. 虽然机长第一时间就加大油门并推杆试图下压机头，但是一顿操作过后，飞行姿态没有任何改变。数秒钟后，飞机彻底失控，最终以近乎垂直的姿态一头扎进海里。几乎在同一时刻，空管发现888号班机在雷达屏幕上消失了。多次通过无线电联系机组无果后，立刻向上级部门通报此事。法国海事巡防队第一时间赶往现场展开救援，坠机现场一片狼藉，飞机残骸散布在1公里的范围内。事后经过确认，机上7人全部遇难。该消息一经公布，迅速成为法国爆炸性新闻，民众和遇难者家属都急于得知事故的真相。这架飞机在飞行途中究竟发生了什么？